18日上午11时许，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圆满结束对柬埔寨的国事访问后，乘坐专机离开金边。柬埔寨国王最高顾问委员会主席、参议院主席洪森亲王在金边国际机场为习近平主席送行。此次访问期间，习近平主席与柬埔寨领导人就双边关系及共同关心的国际和地区问题深入交换意见，达成广泛共识。访问成果丰硕，进一步巩固了中柬传统友谊，深化了两国全面战略合作伙伴关系。